我最近很喜欢许攸的歌，可是我从来没有唱过。哎，彩排的时候呢，我也是随便乱一下，因为刚才有一点 delay 到，变成没有好好练到这首歌。如果唱错的话，你们就……不是我睡迟了，我刚才那个音响那边有一点 delay。不是 ，OK， 这首歌叫……你们帮我听过，蛮旧的这首歌。这首歌叫《爱因为在心中》，你们应该没有听过。这首歌是王力宏的一首歌。有没有听？我唱给你们听，因为我听那歌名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这首歌。爱依偎在心中，有吗？真的有没有？你唱给我听听。爱，你们早上不给你们唱 ，OK。可是不要紧，我还是想要唱 ，OK。凡事都第一次啊，给我唱一下啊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不可以？